绝对想不到电影中的音效都是如何制作的。在星球大战中，爆能枪射击的科幻声效，实际上是音效师拿扳手敲击固定发射塔的缆绳发出的。电影中的下雨声，其实并不是雨滴在地上的声音，而是人们正在煎肉的声音。除了环境音效，最让人想不到的是，恐怖电影中僵尸发出的撕咬声，其实是来自一个大叔啃西红柿的声音。最后，电影中经常听到清脆的骨头破裂声，你怎么也不会想到它是手掰芹菜发出的声音。电影中演员在雪地上行走时的吱嘎声，其实是人用脚踩盐的声音替换的。